寄过来的，不知道什么情况。我很喜欢这种整套的，就是如果万一要服务哦，直接整套寄回来，这真的是就很方便。看一下状况。哦，遥控器啊，美国手，这有点松，那没关系，看用啊。欢迎使用 HT Live。银变是哦，对了，哦，D8协议，哦，那这是4合1的哈。然后机身附一颗电池呢，然后这边是一些周边吧，备用奖。电变的配置有问题啊，那电变都没有烧了。哦，整个基板是没有被驱动的，哦，这基板都没有驱动，重新关试试看。好，看一下哈，我刚刚有重新试过，不行。好，那我现在把那个烧入进去，你看红色的一堆哦，有没有看到这边红色的一堆哈？尤其是电变的这边，好，这边电变的部分全部都是有问题的，烧不进去。好，一楼，全部都是一楼，你可以看，哦，这边整个都是一楼，哦，可以看得出来哈，哦，非常多的那个等于是无法烧入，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哈，先断开连线再连接哈。好，其实这个跳一跳出来哈，大部分就是什么电变坏掉。电变坏掉，因为它这是合一的基板，所以它电变这边它是会跟那个基板这边会连接。然后也是因为电变的问题，你会发现它的基板是没有办法驱动的，好，它基板是完全没办法驱动，所以你看我们在这边这种加速器啊什么都没有，哦，然后 driver 这边也没有，这个也不见了，配置这边没有，这边动力电池这边哦，你看如果把电源接上去，好，这边电池状况也没办法显示，好，有没有？好，电池这边也是没办法显示的啊。这已经接了，电池已经接了，电池这边没办法显示。那接下去这边就不用讲，这个一定是不会动的。哦，模式这边是完全没有，你看全部都不见。哦，所以现在的我判别的状况就是它那个基板是有问题的，哦，基板是有问题的，连烧入都没办法烧入的。好，那我为了这一次哈，就直接把它升级到那个Plus 的Plus 版本的啊，差异性哈。其实就在说，它之前它那个4合1，它是坐在一块板上哈，那新版的 Plus 的版本哈，它板就一块，然后把图传做另外一块，坐在这个底下，改在这个底下，这样子的话，可以让它的散热会变得比较好，然后图传的那个瓦数也比较大，这新版的图传开到600瓦，好，那我们就来做一个换装的动作。校准一下加速器，控制下来，上下左右左转右转目前这样看，那个基板工作正常，陀螺仪工作正常再来看一下接口，接口的部分也是正常的好，配置这边，这个解锁这边我会改到180度，这样解锁会比较简单一点。不然有时候我们停这个角度大于60度的时候，有时候你就没办法解锁，比较麻烦。接收器这边那现在新版的有一个接收器对频可以按，那一样我们设D8协议。欢迎使用 HT Live。
Free Sky 的 D 啊，接收度对平哦。哦，有了，讯号有了。我看到这边啊，油门左右前后旋转好，讯号就有了。新版的就比较简单了，然后模式。模式它这支摇杆因为它是上拨，这边是关，下是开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反过来设。保存，回传丢失，然后回传恢复，门口，保存，回传丢失，回传恢复。这边是字纹，半字纹，手动啊。然后这边是解锁，好，到最底才有解锁啊，上面是锁定，然后。这个是那个 BB 扣，BB 扣，啊，这个是反乌龟，啊，这个是反乌龟，好，在这边，好，跟这一个按钮，好，保存，回传丢失，回传恢复。好，上电，你这个电池哦，那时候来的时候已经就是我测量不出电压哦，啊，我有帮你救回来，但是这电池太久哦，你先试着用，好，如果电池不够用的话再跟我说啊。我们现在是用520的，哦，就容量稍微大一点啦。啊，价格上也比原厂的便宜哈。好，这边电池，好有电池，好4.250，好都有，然后点击，没问题哦，2、3、4，好，没问题哦。叠加的部分哈都有，传送器的部分啊，功率我帮你开到最大，0到4，设备是正常的。回传丢失。好。回传恢复。调一下，哦，这个没有很准，是因为这比较早期哦，比较早期的频段没有R 这个频段哦，它就 A B C D 哦，就 A B C D 哦，所以它的频道不会很准啊，但是是可以看得到说哦，到底还有没有频道哦，这样可以看得到吧？好，那这频道就 B2嘛，但是其实我们的设定是 R4啊，我们设定是 R4哦，通常现在都是设定 Racing 的频道，好 Racing 频道，这没有问题啊，保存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就实际试飞，好，实际试飞。好，来测试飞行哈，好，解锁在这边哈，啊，一样现在是自稳模式哈，因为室内飞哈，室内飞就不建议飞手动啊，太危险。好，那 ES 动力比较弱，那在飞行上也会比较 OK 一点哈。来，解锁，好，来起飞，哦，很稳哦。前后左右，好，飞行没有问题啊。哦，因为我是飞日本手啊，美国手就是平旋 OK， 那飞动作就比较没办法。OK。Let's go。